好，不过呢，要有钱整形，很多人说中个乐透吧，来看乐透刮刮券，过年前台彩刮刮乐买气超夯的，尤其呢最大奖2600万呢，刮刮乐尽管一张要价2000元，不过买气真的好夯好夯。现在却传出呢，这个呢被刮走了2600万元，带您来追踪。鞭炮给他放下去啦，全台刮刮乐百万恶奖拼命被刮出来，跟云林之谜前一天刮中10万元，隔天刮中百万，唯一现身的幸运儿一样，全台已经至少有66个人拿走百万奖金。没关系，继续努力，一定会中奖的。中百万当然还不够过瘾，只是那唯一的一张2600万的头奖到底在哪里呀？现在有网友传出已经在北桃园被刮了出来，贼敢不可能？到底头奖的2600万会不会真的被刮中了呢？不管传言是否属实，都已经影响到了过年的买气。我不晓得了，这次都听人家以讹传讹，台彩没有正式公告以前，我们都不能乱讲。免怕免怕，台彩公司可没证实这项消息，就算2600万真的被刮了出来，当时抢破头批购的彩券商也会保密，过年前也不会对外透露，为了确保买气不减，这可是全台彩券行心照不宣的秘密。2600万刮走，还有其他的奖可以继续再那个啊。事实上，去年春节发行的刮刮乐，2月份也曾传出在台南的彩券行被刮中，结果到了11月还没有得主出面领奖，证实有可能是网友谣传。其他的100万的其他的奖还蛮多的啊。到1月20号为止，全台已经有66个人刮中百万恶奖，桃园一口气就有13个人拿走百万，比全省其他的县市还要幸运。正因为如此，现在传出2600万早就被桃园人给刮中了，只不过套句网友的流行语，没图没真相，2600万全台民众还是拼命给他刮下去。记者朱显明台中采访报道。